说到监狱，大家都知道，在监狱里面都是犯了错误进去受罚的，需要他们改过自新，重新做人。既然是受罚，那肯定很多东西都会有所限制，比如活动范围、吃的东西等等，所以在监狱里面是不能买到很多东西的。美国的监狱里面很长一段时间，香烟都成了监狱内的硬通货，谁有资源谁就是老大。一包香烟外面的价格大概在几美元一包，然而到了监狱以后，可以论包买，也可以论支卖，所以不管怎么卖，价格比外面都会高上好几倍。后来慢慢的，中国的方便面变成了美国监狱的抢手货，价格甚至高于了香烟，很多人都觉得中国的方便面更好吃。说到方便面，都知道那不是中国发明的，是日本发明的，但是中国出品的方便面口味那的确是一绝，所以在监狱里面得到了更多人的认可，慢慢的方便面就变得抢手起来了。那么我们设想一下，如果中国的辣条在美国的监狱流通，会是什么样的一番景象呢？辣条在中国人的眼中，那肯定是童年的回忆。小编还记得自己小时候，每天父母给的午饭钱，小编自己都会留下一些，放学就会马上到小卖部去买辣条吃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价格便宜，几块钱就能买一大堆。虽然这种东西是很不健康的食品，但是依然阻止不了它的销售。据说某知名的辣条公司三天销售了就能上亿元，可见国人对辣条的痴迷。然而辣条在美国已经慢慢的开始流行起来，而且价格让人大吃一惊，12美元一包，相当于是70多元人民币，而在国内就一两块钱的事儿。可见美国人对这样一种食品的痴迷程度，相比在不远的将来，辣条进入美国监狱也只是时间的问题。在监狱内，有资源的人就是老大，那以后肯定会形成一股新的风气，谁的辣条多谁就是老大。然而监狱管理人员也不用再担心犯人会为了争夺权力而打架斗殴，反而简单粗暴的用辣条就能解决了，这样的结果何乐而不为呢？